纯纯，你自己吃吧，晚上早点睡，爸爸妈妈晚点回来。瑞珠不伤眼。瑞珠滴眼液远大。上面写什么呀？不念念。苦读诗书，博学什么才？这个博学多才。你好，我是小小。你好呀，可以跟你聊聊吗？小美女，你好啊。哥哥，你是不是郁金香高中的老师呀？难不成有谁把我的微信号透露给学生了？啊，对，我是。请问你有什么事吗？干嘛这么紧张啊？我又不是学生，我只是经常在学校门口看见你。你虽然不知道我是谁，不过我第一次见到你就喜欢上你了。你不是在开玩笑吧？我说的是真的，你的成熟让我觉得好有魅力呀。谁干的？叶玉虎，你说谁干的？杨老师，您别那么小气，我有个正事要跟您商量一下。我们学校每年都会举办篮球赛，但是我还不知道让谁去呢。篮球赛？什么篮球赛？为什么我不知道啊？我们学校每年都会举办，今天下午3年1班还邀请我们去打热身赛，还下了战书。来，战书拿来我看看。2022班全体男生，如果你们不想当我孙子的话，今天下午来了一件高价赌注2000块3斤半。好，下去吧。这个打球归打球，赌钱是不是不太好啊？他们太狂了，我们去吗？如果你不想当他的孙子，我建议你去吧。那老师，那我们下午去热身。去，全都去，去。好，先到这里，散了。中气了。你来干嘛呀？坐好了啊！介意。玩得开心。叫什么啊？钟芊芊。
靠，人呢？这帮小兔崽子是该教训教训了。你行吗？帮我拿着。虎，钟老师。你们两个不上课跑这来干嘛呀？啊，课外活动，课外活动。哦，课外活动。跟我走。哎，怎么才回来啊？我已经让全班同学去篮球场了。篮球场？去那儿干嘛呀？怎么你们忘了吗？不是说好要跟高三一班做篮球的热身赛吗？啊，我怕他们迟到，特意去催了他们好几次呢。不是吧？是啊，我已经把挑战书贴在学校的公布栏上了，现在全校都看到了。啊，如果你不想丢人的话，你不想赔钱的话呢，我劝你们现在立刻换上篮球队服，去操场做热身运动。哎呀，只有半个小时的时间了。另外，很多同学去观摩的哟，亲，加油！这可怎么办啊？走，篮球场。不是，人家高三一班是联赛冠军，我不去我不丢人。那你不去不是更丢人吗？走啊！刚才那妞呢？哎，那个高三一班真的那么厉害啊？雷老师，你这是把他们往虎口里推啊？哎，年轻人嘛，要历练历练，是不是啊？赢得起也输得起。哎，高二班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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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来，大家都凑过来了，还是老样子啊！我坐庄，你们现在开始下注。胡特，你搞什么飞机啊？你敢在学校公然赌博你？我们班500，我们班200，我压我们班400。收钱。我们这就是娱乐娱乐，这样看球不是更有意思吗？哎，对，老师，你想下哪个赢啊？胡特，你完全没有把我当一回事儿啊！哎呀，我这个月花的有点多了，就剩2000块钱了。不过我可全压了啊，压我们班赢。叶玉虎、李玉忠，加油！我们一定能赢的。胡特同学，哎，老师，
这个篮球比赛的赌注下注有没有什么限制啊？这第3节还没结束呢，为什么要限制？哎，怎么老师，你也想我爱玩？这个球赛都已经打成这样了，会不会没有什么悬念呀？这个赌注呢，本来就是为了激励大家。比赛场上，什么事都有可能发生。这样子啊，那不如老师给你们买保险吧。老师，你要下多少呢？据我观察呢，你们大部分人把所有的钱呢，都压在了高2、2班，大概有5000块。老师呢，马马虎虎也凑个5000块吧，压高3、1班。一来呢，让你们长长教训；二来，我也可以赚点小钱花花。那，廖老师，你也太卑鄙了！作为我们班的班主任，你竟然压别的班，你也太狡猾了你！哎，话可不能这么说呀，对不对？凡事应该有2面性来考虑嘛。我这是在帮助他们，激发他们的上进心，让他们懂得什么叫做知耻而后勇。再说了，输了是没有关系的，我也可以压他们一点点啊。赢了呢，我可以请大家吃饭，是不是？这叫做取之于民，用之于民，是不是啊？哎，老师看看啊，这个老师刚刚开始上班，钱也不是很多，这些钱呢，算是我的心意啊。我是真心希望他们赢。上个厕所先，哎，加油！四雅，怎么样？这回的功劳最大吧？我的也不小吧？回头给大家论功行赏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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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你干嘛不去打球啊？太无聊了。哎，我说，所有人都压了高2班，唯独你压了高3、1班。友谊第一嘛，比赛第2啊！我先走了。这家伙脑子是不是有病啊？没事没事，钱财乃身外之物，我很淡定。可是尼玛，这是5000块呀！廖老师，你们这是干什么呢？校长，我们是在组织一场热身赛。很好啊，廖老师，看来你已经迅速的进入了状态，好好努力。多谢校长，多谢校长。哎，廖老师，我们都赢了比赛了，你不请我们吃饭吗？啊，是吗？啊，请吗？请啊！啊，校长，不如你同我们一块儿去吧。我还有事，你们去吧。廖老师，加油！吃饭喽！来吃饭啊！啊，钟哥，来先吃顿饭，垫个底儿。啊，北小蛋，你想吃什么？哎，算了，老板点菜。哎，你好，来什么？老板，你看啊，我们这里有一个算一个，每人1份蛋炒饭，多放米饭，不要蛋。您是说每人加1份蛋炒饭吗？是每人1份蛋炒饭。您的客人已经把菜都点好了。点什么呢？20个凉菜，40个生蚝，100个烤扇贝，60个烤大虾。哎，服务员，给我来20个可乐。
马上你上啊！老板，把刚才我们点的再原封不动再上一遍。哎，你说这回是不是受什么刺激了？看他一会儿怎么收场。来来，继续吃，继续吃。